3章。我說雅各的首領，以色列家官長，你們要聽，你們不當知道不公平嗎？你們惡善好惡，從身上剝皮，從人骨頭上挑肉，吃我民的肉，剝他們的皮，打斷他們的骨頭，分成塊子要下鍋，又像下金鍋中的肉。到了遭災時候，這些人必哀求耶和華，他卻不沖允他們。那時他們必照他們所行的惡向他們掩面。論到使我民走岔路的先知，他們牙齒所咀嚼的，他們就呼求喊說平安了；凡不供給他們吃的，他們就預備攻擊他。耶和華如此說：你們必遭遇黑夜，以致不見異象；又必遭遇幽暗，以致不能占卜。日頭必向你們沉落，白日必變為黑暗。先見必要抱愧，占卜必要蒙羞，都必披着嘴，因為神不應允他們。至於我藉着耶和華的靈滿有力量，公平才能向雅各家說明他們的過犯，向以色列指出他的罪惡。雅各家首領，以色列家長官，當聽我的話，你們厭惡公平，在一切的事上屈枉正直，以人血建立錫安，以罪孽建造耶路撒冷。首領為賄賂行審判，祭司雇教師訓誨，先知為前人行占卜。他們卻倚賴耶和華說：耶和華不在我們中間嗎？災禍必不臨到我們。所以因你們緣故，錫安必被耕種像一塊田，耶路撒冷必變為亂堆。這殿必像叢林的高處。